前受过，只是无头无尾过，有时快乐，有时悲伤，有时一撮孤单，爱像一首歌，记录咱的心情跟生活，有时亲切，有时怀疑，人生到底我过头去看，想想才知影，咱的舞台爱用青春来换。我过头去看，人生过半一半，算不知如何来唱。唱啊唱啊袂散，往事一幕幕亲像电影。有时阵为着当生活，就爱配合别人心情。一首歌唱到心拢破，一日一句拢是拖磨，因为无人知我的心有我。一首歌唱啊唱啊袂散，往事一幕幕亲像电影。有时阵为着当生活，就爱配合别人心情。一首歌唱到心拢破，一日一句拢是拖磨。我们请雅文老师来为我们做讲评。这首歌我都很喜欢，情绪呢我都觉得恰到好处。有时候唱到刚刚在被播下去啊，那个声音越来越小，好像听不见了，好像没气息了。可是这就是人生，你又爬起来，忽然间又高亢了。所以我觉得这首歌你把情绪的那个层次排得非常好，加油。谢谢老师。好，我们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雅文老师说你这个歌唱得很好，对不对？那你觉得怎样？我觉得嘛，可以再更好。真官腔官调呢？你我从来不讲官腔的，真正的啦。我要听一些比较实在的话嘛，就是每一首歌都可以唱得更好。你回答我这个干嘛？不是很官腔吗？啊，我讲一下我的感觉。好啊，其实这首歌就是非常内心的歌。当你人生走到走投无路的时候，只能回向自己的时候的情境的歌，所以一定要静下来唱这首歌，静下来，安静，不能有任何一支油腔滑调的字句在里面，一点都不可以。我觉得这个歌以后还有机会唱的时候，我希望可以听到你不一样的版本，静下来。